个婴儿的，就是什么？这个婴儿对保罗来说啊，对这个婴儿来说，他现在看到的全都是未来，因为他是一个新的、全新的生命。可是呢，这个孩子又跟我只是短暂的重叠，因为他不知道他会活多久，可能这个孩子只能跟他相处1个月、2个月啊，甚至1年啊，不晓得他自己也对他生命到底还有多少的时间一点把握都没有啊。所以呢，他就觉得说，这个孩子跟我是短暂的重叠，但是我的生命，除非奇迹出现嘛，他很可能，他非常确定的知道我的生命就是只是个过去，啊，大家可以在这个书里头的字里行间看到，他真的是个文学底子非常深厚的人哈。那最后一部，我刚说过，他这本书分4部嘛，最后一部是尾声，这个尾声并不是保罗写的，啊，而是他的太太。啊，也是一个外科医生，嘿，就帮他整理他的遗稿，然后写下来的，啊，记录他生前的最后一段时光。那这本书出版以后，露西呢，她也在《纽约时报》发表了一篇，啊，这个名字，这一篇文章名字实在是对我来说非常的震撼。我的婚姻不会因为我成为寡妇而结束。我的婚姻不会因为我成为寡妇而结束，哇，这个实在是很令人动容哈！啊，大家有空也可以去 Google 一下这篇文章，也找得到。好，所以呢，这本书基本上就分为这4大部啊。那现在就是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这个书里头看到的一些东西。继续，同样的，好，快看。对，往下，好。这是一开始的时候啊，其实保罗跟他太太是非常相知相惜啊，而且他们是非常深深爱着彼此的。但是在他们的婚姻里头，刚开始的那前几年是非常紧张的。你们可以想象那个紧张的来源是什么吗？2个医生，对，都很忙，对不对？然后原本可能期待说，结婚后的生活模式是什么样子，但是实际发生又是另外一个样子。所以他的太太对他们的生活，对他们彼此互动的方式都非常的觉得非常失望啊。那个时候，现在还不要他。本来他们是想要去纽约啊，他们本来是要去纽约见一群老朋友啊、老同学，但是那一段时间，那个露西的心情非常不好，他就跟他说：“我不跟你去纽约了。”啊，他会讲这句话，是因为他那阵子觉得保罗很怪，除了去医院工作回来都关在家里，不太理他。他一直试图着要做沟通，但是保罗一直那时候保罗的心情已经是非常，他不想让露西知道，可是他已经知道自己是什么状况了，他已经意识到他自己是什么状况，所以我都看到这句话，我觉得非常的心酸哈，因为他一方面要承受自己即将面临的那个判决，一方面太太在不知情的状况下又有点想跟他就是说要分居的那个意思哈，所以我觉得那个实在是非常的煎熬哈。那他说，虽然露西跟他讲话的声音平稳，但是他听的是头晕目眩啊，觉得可能那个你们可以想象非常多重压力来的时候那个感受啊。那好，继续。所以呢，太太说我想要去静一静，我不跟你去纽约了，我要到另外一个地方去想一些事情，整理我自己的思绪。那保罗就在想，那不然我也不去好了，我不要去，我跟你一起去度个假或什么的。但是他太太不愿意这样子，他太想他自己一个人安静就好了。所以保罗他也很尊重他也很尊重他太太。那他那时候就在想说，我到底要不要去参加这个同学会？
我就觉得他是一个非常冷静、脑袋非常清楚的人。即便在那么混乱的心思的状况下，他还是会在非常冷静的想。你可以从里头去看，他说：“我想就2个可能，我可能得了癌症。如果我真的得了癌症，那这应该就是我最后一次见到这群朋友的机会了嘛。那另外的一个可能，我只是肿瘤，我并不是癌症。如果是这样子，那我更没有必要去取消这个旅行。我觉得有时候我们在某些脑袋混乱的状况下，我不太容易去理得那么清楚，要做一件事情。可是他就是真的是，就理智到不行的人对，我就觉得这一点，我那时候看到这一点，我就觉得说，真的是很不简单。所以当然最后他还是去了嘛。他还是去纽约跟这些朋友碰面，对。可是其实他在飞机上的时候，他的背就开始痛了，对。然后到了中央机场中央火车站的时候，他准备从那边换车到朋友那边的时候，他应该是说痛到昏倒了然后警卫就过来跟他讲说：“先生，你不能躺在这里。等一下我们看一个短片，那里头就是从这边有一点叙述他说你不能躺在这个地方，然后他就很痛，然后喘着气跟他说：抱歉，我背真的是很痛很痛。然后他心里的 OS 是什么？我正在死于癌症，可是他一直不想把这个字眼讲出来，对，后来呢，他回来之后去接受治疗然后确定是癌症的时候，就是年轻的护士过来就跟他说：“你先在这边等一下，医生等一下就会过来。”他听到那句话，他就说：“我曾经想象的未来，你想一个医生从小到大要花多少心血才可以栽培？对父母来说啦。”然后对他自己来说，要经过多少的努力奋斗？可是他就觉得在那一刹那之间，他憧憬的未来好像一下子全都蒸发掉了。对，这个其实也是蛮令人很就觉得是蛮沮丧的好像那个终极目标从此就蒸发了。对，好，接着，那。当然他这个又进到那个第一步，就是他求学的过程里头那个他就说他整个大学时期，他像修道士一样在钻研人类的意义可是他又很想急于打造一个跟人可以建立很直接关系的，可是好像这2个很不一样，对不对？一个是埋首在那边钻研，一个是实际跨出去跟人建立一些关系。所以这句话其实我不太懂。这句话我画起来是希望大家可以等一下讨论，或者给我一点。从头到尾这本书就是这句话，我不太懂他的意思。他说：“假使未经过检视的生命不值得活，那么未活过的生命值得检视吗？”等一下我们可以有一点讨论我确实不太懂这一句是很哲学啦好，到最后呢，他们在想要就是说有共同都有一个决定，就是我们想要有一个孩子可以来延续他的生命。但是这里让我还很 touch 我的是说，当他们想要成为父母的同时，他们彼此都想到的是对方。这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保罗他想到的是露西，那露西又想到说，你现在是这个状况，你可以决定你后面的这几年在接受治疗的这几年，等于说你的余生要不要成为一个父亲，这个决定权应该是在你身上，所以他尊重他。但是呢，保罗又想说，我在接受治疗的时候，有可能如果那个孩子出生是你要同时照顾新生儿又要照顾我，他会觉得他非常累，而且可能后半辈子是不是可能啦，一定啦你一定是要自己独立抚养这个孩子长大
他们彼此都非常为对方在着想。好，那这个是在最后，他的生命快要到尽头的时候，在做化疗，快到尽头的时候，那个露西对那个医生说的啦，哈，他说如果呢保罗没有机会再过有意义的生活，他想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什么？取下面罩，抱着他的女儿。那时候他的女儿才刚生出来，我就觉得说，这个是个非常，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好，那我们接着看。这个保罗他可以想象得到，他的女儿未来的人生会碰到种种的问题，但是他很想给女儿一些话，所以在这本书里头，你也可以看得到，他给他女儿写了一封的信，就是说，当你走到人生的某个彷徨的时刻，你必须论定你自身的价值，但愿你不要低估了你曾经给一个来日无多的人无边的喜乐。确实，这个孩子的一个出生，给保罗医生带来非常非常多的喜悦，跟很长远的一个盼望所以呢，保罗说，这种喜乐是我以前从来没有经验过的。这种喜乐，我们可以想象，保罗的一生一定经历过无数的喜乐。比如说，他上 Stanford 被录取了，他在学校考第1名啦，他娶到了他的很理想的终身伴侣，他一定经历过非常非常多的喜乐。但是他在这时候说，对他女儿说：“你的出生是我从来没有经历过的一种喜乐。”他要他女儿知道，他曾经给这个来日不多的人，是带来这么大的一个盼望跟喜乐那他说，这种喜乐其实不在于渴望得到更多，而是停下脚步，知足于目前所拥有的，就是在这个此刻的当下，那才是最重要的。